大家好，我们来学习四级的单词，大家跟我一起读。头，头，我头疼得厉害，我头疼得厉害。手，手，一双手，两只手，一双手，两只手。脚，脚，左脚，右脚，左脚，右脚。眼睛，眼睛，他的眼睛很漂亮，他的眼睛很漂亮。肚子，肚子，肚子，我肚子疼得厉害，我肚子疼得厉害。脾气，脾气，小张脾气很好，小张脾气很好。缺点，缺点，每个人都有缺点，每个人都有缺点。优点，优点，他有很多优点，他有很多优点。性格，性格，我女朋友性格很好，我女朋友性格很好。哭，哭，孩子哭得很厉害，孩子哭得很厉害。笑，笑，笑得肚子疼，笑得肚子疼。弹，弹，我们弹得来，我们弹得来。讲，讲，你讲得很好，你讲得很好。煮，煮，煮鸡蛋，
煮鸡蛋。滑雪，滑雪。我滑雪滑得不太好。我滑雪滑得不太好。滑冰，滑冰。他滑冰滑得很好。他滑冰滑得很好。考试，考试。我这次考试考得还可以。我这次考试考得还可以。饿，饿。我饿了，我饿了。饱，饱。我吃饱了，我吃饱了。难受，难受。我心里很难受，我心里很难受。开心，开心。今天玩得很开心。今天玩得很开心。严格，严格。老师很严格，老师很严格。厉害，厉害。他的嘴很厉害，他的嘴很厉害。好吃，好吃。这个菜不好吃，这个菜不好吃。好听，好听。这首歌很好听，这首歌很好听。奇怪，奇怪。这件事很奇怪，这件事很奇怪。的，的。你开车开的太快了，你开车开的太快了。大家加油！